一到夏天开空调，冷风很容易散到阳台区域，客厅体感始终不够凉爽。给阳台门口加装一款罗马环空调门帘就很实用，整体为免打孔设计，安装简单便捷，不会损伤墙面装修。门帘采用环保 EVA 原料，高清高透不挡光线，材质温和无异味。装上之后能牢牢锁住客厅内的冷气，避免温度外泄。踩雷无数，终于选对门帘，传感罗马环款式颜值在线，免打孔安装，门框完好无损，开合顺滑安安静静 ，EVA 用料靠谱，屋里光线不受挡，脏了随手擦，主打一个省心自在。夏天客厅空调总是开半天都不凉快，就装这个防冷气的空调门帘，安装简单不伤害边框，伸缩感牢固卡住，大空间也不滑落，加厚的透明材质，板正不变形，久用不发黄，很好的隔绝空调冷气跑出去。现在下单安装配件免费送哦。家里空调耗电不少，可待在屋里总觉得不够凉爽，每次开门，门缝对流都会让好不容易降下的温度溜走。这款罗马环空调门帘就能帮你改善这个问题，它不用打孔安装，不会弄坏家里墙面，自己几分钟就能装好。门帘选用高清高透 EVA 材质，安全环保，没有异味，透光性好，不会让房间变得昏暗。不管夏天锁凉还是冬天保温都适用，是很实用的居家小物件。小白兔白又白，两只耳朵竖起来，爱吃萝。夏季节能刚需隔断帘，牢牢锁住室内冷气，告别无效耗电，甄选健康 EVA 材质，无味无醛，透光清亮，水渍油污一擦即净，反复拉扯不易破损，伸缩感适配各类门框，无需打孔。静音罗马环开和安静，租房、商铺、居家都能放心使用。夏天来了，家里肯定少不了这个透明空调门帘。有了它，夏天再也不用担心屋里的冷气往外跑了，而且安装简单方便，也不会伤害到门框。它是采用拉环设计，用起来非常的顺滑，还没有噪音。它可以有效阻隔室外的冷暖空气，既保证了室内的凉爽，还节省了电费呢，非常的安全又环保。喜欢的朋友赶紧入手试试吧。一到夏天开空调，冷风很容易散到阳台区域，客厅体感始终不够凉爽。给阳台门口加装一款罗马环空调门帘就很实用，整体为免打孔设计，安装简单便捷，不会损伤墙面装修。门帘采用环保 EVA 原料，高清高透不挡光线，材质温和无异味。装上之后能牢牢锁住客厅内的冷气，避免温度外泄。空调开半天凉不下来，冷热空气互通太耗电，既可以有效阻冷隔热，又不会影响视线。不仅如此，这个门帘还很结实耐用，具有很强的承重能力。它是免打孔的设计，不需要安装固定支架就可以挂上，不仅隔离空调冷暖气效果好，还能防蚊虫。这么实用的空调门帘，赶紧给家里安排一个。这款罗马环空调门帘是经济又实用的选择，它采用便捷的穿干式设计，全程不用打孔，完好保护墙面，材质通透耐看，安全环保，不会散发异味，也不会遮挡自然光，大幅减少冷气外泄，让室内恒温效果更佳。不管是客厅还是房间门口，装上之后体验都能明显提升。夏天到了，想开空调又怕冷空气跑出去怎么办？快试试这个空调隔断帘，它安装简单方便，不用打孔就能直接挂在墙上，也不会伤害到门框，很安全。它的面料很好，能有效地阻隔着室外的冷暖空气，就算外面再热也进不来。而且它的拉环很顺滑，不会有噪音。爆款空调隔断帘强势来袭，稳固伸缩感设计，安装省时又便捷，连体柔韧亲肤，闭合安静不卡顿，环保材质居家无忧，高透光设计提亮空间，耐脏易打理，适配多种家居场景。